一个曾经在时尚界叱咤风云的时髦精，怎么会突然有一天大自己活成了绝望的烂泥？今天咱们就来聊聊《蛤蟆先生去看心理医生》这本书。它不像你想象的童话故事，而是把柳林风声里那个爱冒险的蛤蟆先生，当他得了抑郁症，然后一步步找回了自己。这故事就像一部现场纪录片，把我们身边那些不开心的人如何通过心理咨询朋友帮助重新找到快乐和自信的过程。作者罗伯特·戴伯德，一位经验丰富的心理医生，用蛤蟆先生的经历，把他20多年的从业智慧全都倾注到了书里的苍鹭医生身上。读着读着，你可能会把自己想象成那个情绪低落的蛤蟆，或者成为他那些热心肠的朋友，又或者你会被苍鹭医生的专业和智慧所吸引。这本书有多厉害呢？有人说，他把自己从僵尸状态拉了出来，重新找到了快乐。想想看，我们努力打拼，不就是为了快乐吗？可如果有一天，你明明聪明、热情、充满好奇，却突然觉得一切都没意思，眼睛里只剩下黑白，不想说话，不想出门，甚至连洗脸梳头都懒得动，那滋味加上是不是特别难受？蛤蟆先生就遇到了这样的时刻。他以前可是个讲究人，每次出门都把自己打扮得光鲜亮丽，走到哪儿都是焦点。可有一天，朋友们发现他不见了，獾先生和鼠鼹鼠，这些关心他的朋友们四处寻找，终于蛤蟆先生的后门被推开了，屋里一片狼藉，而蛤蟆先生本人，他双眼半睁，神色暗淡，那件平时爱穿的板球毛衣上沾满了油渍，宽松的灯笼裤像2只土豆麻袋，松松垮垮地挂在腰上。曾经的时髦精彻底变成了绝望的蛤蟆。他的第一句话是，有点乱，抱歉。这话不仅仅说的是屋子和衣服，更是他那颗乱成一团的心。说完，他就放声大哭，至少他还能哭出来，这说明还有希望。朋友们赶紧把蛤蟆先生带去找了专业的苍鹭医生。蛤蟆先生很可能得了抑郁症。关于抑郁症，有3点特别想跟你聊聊。第一，抑郁症就像感冒，谁都可能得，不管你性格再好，境遇再顺，它都可能找上你。所以别害怕，也别藏着掖着，感冒了知道看医生，抑郁了也一样，寻求专业帮助最重要。第二，分清抑郁情绪和抑郁症。很多人把不开心、焦虑、烦躁都当成抑郁症，比如外卖晚了饿肚子，就觉得自己抑郁了，这可能只是短暂的情绪低落。你跑个步，听首歌，可能就缓过来了。真正的抑郁症是持续性的，影响日常生活的，别轻易给自己贴标签。第三，抑郁症可能会反复，所以作为身边的亲友一定要有耐心，找到专业方法后，要持续陪伴和干预。在他情绪低落时，哪怕什么都做不了，一个拥抱，一份爱都至关重要。蛤蟆先生和苍鹭医生的第一次见面，苍鹭医生问了一个意想不到的问题，你来找我咨询，咨询师是要收费的，这钱谁付？蛤蟆先生心里犯嘀咕，说到底不就是为了钱吗？于是他说，结果苍鹭医生却说，那恐怕不行。他解释道，如果你不为自己付费，说明你对这件事不重视，没有做好改变的准备，所以咨询不能太深。这一下蛤蟆先生彻底懵了，他也明白了，所有的改变都过你自己不想改变，别人再怎么苦口婆心，再怎么努力。所以蛤蟆先生同意自己支付咨询费，和苍鹭医生约定了10次面谈。你认为我会好起来吗？苍鹭医生那句话掷地有声，如果我不相信每个人都有能力变得更好，我就不会做这份工作了。这话说出了专业的底气和对人的信心，也提醒我们，遇到难题别去求神拜佛，要找对专业的人，用对专业的方法，
在接下来的咨询中，蛤蟆先生常常觉得崩溃，甚至想放弃。他发现自己前半生好像一无是处，怀疑苍鹭医生是不是为了证明他有多蠢。但慢慢的，他学到了第一课要完成的事情，只有靠自己才能完成。第二次咨询，蛤蟆先生感到巨大压力和焦虑。苍鹭医生问他，你今天感觉怎么样？蛤蟆先生习惯性的回答，挺好的，谢谢。这是他从小被教导的标准答案，不带任何真实情感。苍鹭医生追问，你现在真实的感觉是什么样的？他根本不知道自己真正的感受。我们是不是也这样？习惯了说好，不错，却从来没认真想过自己内心真正的波澜是什么。当你选择逃避，就会隐藏真实自我，甚至意识不到发生了什么。就像明明不想帮同事做 PPPP， 嘴上说好，明明想被哄，却对爱人说你滚。苍鹭医生毫不留情地戳破了蛤蟆先生的几个谎言：一，你不是不会生气，只是没办法直接表达，比如心里咒骂别人，或者对自己不满。二，没有人能让你不开心，是你选择了让自己不开心。这句话很扎心，但也很有力量。分清责任是一条艰难的路。苍鹭医生提供了一个简单的方法，人的行为和感受可以分为3种状态：儿童型、父母型和成年型。儿童型，无论年龄多大，都像个孩子，比如那些巨婴成年人，凡事指望别人解决。父母型，不天真，不自由，严肃，爱抱怨，只觉得我为你好，却给别人带来压力，比如《红楼梦》里贾宝玉的父亲贾政，严厉专制，让儿子见了就害怕。成年型，清醒，不依赖也不苛责，能为自己的行为负责，就事论事，基于事实判断。蛤蟆先生一听成年型这么好，赶紧问怎么直接进入成年型。苍鹭医生说，做不到。成功的人生，这3种状态都是必须的，它们伴随人类演化至今。它们可能同时存在，也可能交叉出现，但成年型最为重要，也最难得。只有在这种状态下，你才能真正认识自己，学到新知识，成为一个负责任、温暖、专注，不再自我折磨的人，离温暖更近，离痛苦更远。那么才能成长为这样一个人呢？苍鹭医生提出，梳理那些被压抑影响了你现在的部分，去理清关系，好好治愈自己。这就是那句扎心的话，不幸的人要用一生去治愈童年，去治愈一生。童年对我们的影响到底有多大？它确实是我们人生坐标的起点。童年时期形成的态度和观点会伴随你很久，影响你的选择。比如那个从小为让妈妈开心而选择文具，眼睁睁看着弟弟撒泼打滚要到变形金刚的女孩，比如强者自己，从小被教育要懂事不能哭，导致遇到困难独自死扛，甚至一度需要抗抑郁药却无人知晓。蛤蟆先生的童年也很平凡，父亲和祖父忙碌、严肃、有权威，从不表扬他，让他感到疏远和畏惧。母亲虽然温柔，但父亲和祖父一出现就变得严厉，让他不要打扰爸爸。这让蛤蟆先生从小缺乏安全感，不懂得如何与亲密的人建立感情，习惯把所有事情压在心里。所以，这不仅仅是病人看医生的咨询现场，六叔母与童年、与父母、与当下和解的过程中，想要成为幸运的人，首先要自己想改变，然后像书里说的，你需要一群好朋友，一个专业的医生，而我们每个人也可能成为把幸运带给别人的人。还记得《花样年华》里梁朝伟找树洞倾诉吗？在这本书里，苍鹭医生就是蛤蟆先生的那个树洞，把自己的故事讲出来，而不被嘲笑、排斥。这在生命中至关重要。很多抑郁症患者，甚至选择自杀的人，
表面上看起来都很平静，懂礼貌，就是因为他们无法把心里话讲出来，得不到宣泄。如果在那最艰难的时刻有一丝光亮，一声问候，结局会不会不同？公开承认自己患病服药需要巨大的勇气，而这份勇气需要善意来接住。所以一个幸运的人一定要遇到一个幸运的环境，就像梅艳芳因为害怕流言蜚语隐瞒病情，最终错失了治疗机会。只有当黑暗裂开一道缝隙，希望才能点燃。当蛤蟆先生等对苍鹭医生说出自己的不是时，他无比开心，因为他发现他就是他自己，既不是圣人也不是罪人，而真诚地接受了当下的自己。而苍鹭医生倾听时那份真诚的心情，更是让他感受到了被理解的巨大慰藉。很多时候，我们的心理状态决定了人生的坐标，一种是我不好，你很好，这就是低自尊。这类人总觉得自己差劲，不配拥有最好的，甚至会下意识地把事情搞砸，测试别人败自己的底线。一旦被放弃，就陷入痛苦和孤独，容易抑郁。他们大部分属于儿童型人格。另一种是我很好，你不好。他们习惯挑剔、指责，把问题都归咎于别人。这类人常常愤怒生气，但讽刺的是，他们不容易抑郁，因为愤怒就是他们的宣泄口，情绪找到了出口，就不会积压在心里，不是为了分出高低好坏，而是为了知道他们的存在，从而选择走向光明和积极。人生的剧本复杂，我们无法预测，也无法完全避开命运的投石飞剑，但我们可以改变剧本的走向，探究如何应对最糟糕的状况。蛤蟆先生，去看心理医生，带给我们最重要的启示是什么？首先，你要接受改变，认识自己内心真实的感受。其次，你要拥有一群好朋友，或者你自己成为别人的那个好朋友。当你发现重要的人状态不好，除了关心帮助，很多时候仅仅是坐在他身边，陪他哭一场，抱抱他，带他就足够了。就像当年《武林外传》里闫妮离婚情绪低落，沙溢就默默坐他旁边陪着，让他知道自己不孤单。最后，当碰到棘手的事，我们一定要信任专业，相信身边有苍鹭医生这样的存在。经过10次咨询，蛤蟆先生彻底治愈了自己。他和苍鹭医生告别时，都觉得彼此得到了成长。这说明，无论是被治愈还是治愈别人，都是一个互相学习的过程，还能让我们活得更兴高采烈。故事的结尾，朋友们为他办了一场庆祝派对。河鼠说，人们太容易让重要的事就这么过去。也许我们总是在事后才明白他们有多重要，所以要勇敢地庆祝新生。蛤蟆先生快乐地喘着气唱起歌，看是谁这么玉树临风？那就是蛤蟆先生。如果我们也想在生活中玉树临风，认真地和过去的自己告别，才能迎来新生。书里描述蛤蟆先生抑郁时的状态，日子过得特别慢，他无精打采，常常很早就醒来，脑子里充满悲哀病态的念头。白天稍微好些，一到晚上就焦虑。即使沐浴在冬日暖阳里，他所看到的一切也像黑白照片，失去了往日的色彩。对抑郁症患者来说，视觉触觉都会发生变化，世界仿佛自带灰色滤镜，一切都变得平缓、麻木，没有新鲜感。苍鹭医生建议蛤蟆先生回到童年，去分析抑郁的原因，看看自己的性格是如何形成的，为什么会有现在的反应。蛤蟆先生回忆，他童年最久远的记忆是坐在沙地上感到悲伤，父亲忙碌用家长作风和道德说教对待家人，祖父更是严厉，指着小蛤蟆对工头说，这可是未来的董事长，而他却感到害怕，总觉得父亲和祖父对自己不满意，他从没成为他们希望的样子。0到10岁是孩子建立安全感、
情感关系和社会关系的关键时期，父母的影响巨大。苍鹭医生的话句句都能提醒我们，如果我不相信每个人都有能力变得更好，我就不会做这份工作。我将全心倾注于你，也希望你全心投入，但归根结底，这一切都取决于你。情绪并非可有可无，而是自我的核心。你该对自己的行为负责，也包括你自己的情绪。你有力量改变处境，更重要的是，有力量改变你自己。能帮你的人是你自己，也只有你自己。改变是一个漫长的过程。蛤蟆先生就像一个叛逆的青春期少年，会反抗，会崩溃，但他也在长大，从完全依赖到怀疑，到破坏链接，再到重建关系，最终走向独立。这个过程并不容易，它贯穿我们生命的始终。苍鹭医生抽丝剥茧般帮助蛤蟆先生拨开内心，他不断提出3个层面的问题。他第一，提出好问题，比如你不快乐，为什么？你从我这感受到了压抑，为什么？答案可能会让你痛苦，带来深刻的自我觉察。你准备好了吗？比如，你能停止自我批判吗？你能对自己好一些吗？也许最重要的是，你能开始爱自己吗？最后，苍鹭医生会说，这扇学习之门通向一条艰苦之路，也可能通向深刻的领悟。这就是为什么我们正一起努力在同一条路上前行。